2023年南亚赫马克巴亥原住民庆典暨文化乐舞艺术节记者会日前于台东火车站热闹展开，首先由原住民部落的耆老为活动进行祈福仪式。仪式后，台东市长陈明峰表示，马克巴亥活动除了推广在地传统技艺及庆典之外，并结合台东市四大原住民族阿美、卑南、排湾及卢凯族的部落丰年祭活动，今年推出双核心亮点及无主题活动以及崭新登场等三大主轴。而暌违五年的马克巴亥公主勇士的选拔也重新登场，希望将部落祭典的美好文化透过展演呈现给国内外的朋友。这次暌违了五年的马克巴亥的公主勇士，好，这次再重新招生，重新决选。那这次马克巴亥我们准备了一系列的活动，去年的马卡巴赫活动停了好几年之后，去年办了一场小场的，那今年我们把它扩大办理，扩大办理看到后面的阵容坚强。然后我们这次的活动，我们有我们原住民的创意舞团，还有原住民的舞蹈发表，还有我们邀请了我们的一些在地的在地的 local 的一个歌唱家，有高伟勋，有芝芝，有卢学瑞，有王洪恩，好，这些都会到场来参加我们的马卡巴亥之夜。那除此之外呢，我们这个马卡巴亥就是为了我们青年人所创设的哈，所以我们邀请了当地的一些乐团，他们的自发性，他们的创作乐团会到我们的马卡巴亥现场来表演。最主要是我们马卡巴亥这个活动是专属年轻人设计的，让我们这些年轻人都有一个自由发挥的一个舞台，让他们在舞台上发表他们的所有的创作，那之后可以在国际上发光发热。南亚赫马克巴亥今年已迈入第26年，除了举办暌违五年的勇士及公主选拔之外，也邀请在地生根的艺文表演团队，把传统技艺的演绎及乐舞搬上舞台。今年首度举办原住民创意舞蹈大赛，传统技艺及童玩体验，尝试在传统中融入创新，更有台东子弟高伟勋、王洪恩的精彩表演，活动丰富而有深度。期盼参与的游客能体验台东独特的原住民文化与生活之外，也能为台湾的原住民文化注入活水，深化也活化台湾的原住民文化。以上新闻由正声电台记者陈旭冠的采访报道。伤心的时候有我陪伴你，欢笑的时候与你同行，关心你的点点滴滴，正声广播电台。